好，这个杜苏芮台风呢，是睽违4年，台湾首都又有台风可能会登陆，但目前看起来，它的路径啊，似乎往南修正了。那对台湾的影响是否有任何的变化？接下来的气象时间要交给主播佑荣，佑荣。 杰宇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持续带您关心这一次东台，也就是杜苏芮它的最新动态。以目前最新一报呢，它的动态来显示，它距离我们鹅銮鼻的东南方，大约呢是还有970公里的海面上，持续稳定的往西北的方向来前进。所以目前的路径上面来看的话，气象局不排除最快的话，在今天晚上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那最快的话呢，是在明天白天就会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不过我们来看看目前它的路径，其实刚在最新一报的这个路径上面显示呢，包含像是在这次的路径图上面，它稍微有往西边偏一点点的趋势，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目前中台杜苏芮它是持续往西北的方向来前进当中，那接下来呢会开始持续稳定的往西北这个地方走，等于是擦过我们的西南近海之后呢，再开始往中国这边偏。虽然说呢，它中心是看起来目前是比较不会直接登陆到我们的陆地。 但是呢，它的趋势我们还是不容小觑，主要就是因为它的七级风的暴风半径是达到了250公里，等于说呢，它是一个非常胖的台风，所以呢，就算它没有登陆，但是受到呢它整体外围环流，再加上暴风圈的影响性，周3、周4会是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间点。而且这个雨势上面的发展来看呢，包含像是在周3时间从东半部，另外呢还有在南部恒春半岛地区就会比较有感。 周4的话，可以说是全台都是要慎防的是强风豪雨的发生。我们来看看下一张图表。那以这次台风的预测路径图上面来看的话，今天开始就已经受到了外围环流的影响性，像是今天在东半部已经观测到1.9米左右的长浪。 那接下来呢，尤其在明后这2天，再加上周5之前，主要呢在东半部还有在恒春半岛，容易会出现6米左右浪高。所以呢，提醒大家这几天沿海作业还是尽量避免一下，而且呢，还是尽量不要去海边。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图表，也就是这一次气象局他们预估这一次呢中台杜苏芮所为我们带来的雨势。 从明天开始的时间点，包含上次在东半部，还有在恒春半岛，就已经开始容易出现一些局部阵雨的发生。那周3的时间，雨势比较明显的呢，会是落在东半部，还有在恒春半岛，包含像是在宜兰还有花莲，几乎是亮起了这红色啊，还有紫色的色块。但是周4来说，雨势上会是最明显的哦，几乎是全台都是要慎防的是强风豪雨的发生。 这个雨势的话，大约会持续到周5的上半天。一路可以看到呢，周5主要是受到台风环流的影响性，再加上引进的这个西南风的影响，所以呢，尤其中南部在周5的时间雨势上是会比较明显。一路要等到周5的下半天，台风远离之后，降雨状况才会再开始稍微趋缓。 那就今天的降雨量上面来看的话，下午时段同样是在东半部，还有在恒春半岛，也都开始出现一些些微阵雨的发生，而且这个雨势呢会开始一天比一天还要再更明显。尤其明天的时间，在东半部恒春半岛雨势上来说，会开始越来越显著，比较明显的时间会落在周3还有周4这2天。 所以呢，透过这张图表也帮您统整我们台风影响到我们的时程。那其实，在今明2天来说的话，我们来看一下未来1周的天气变化。今明2天受到它环流的影响性，包含像是在花东还有恒春半岛，降雨上面呢会开始越来越明显，而且呢，在沿海地区还是要慎防的是长浪的发生。 周3到周4会是它距离我们最明显的时间点，所以呢，周3、周4这2天，全台都是要慎防强风、豪雨的发生，而且呢，这样的雨势会一路持续到周5的上午。那周5上午呢，雨势比较明显的会落在南部，主要就是因为台风引进西南风的影响性，所以呢，南部地区是在周5的雨势是最明显的。那至于在周5下半天，台风逐渐远离之后，天气状况才会再开始跟着好转。周6之后，降雨状况呢才会开始趋缓。 我们来看一下这几天温度上面的变化。那以今明2天来说的话，在北台湾主要高温还是可以来到36啊、37，但是呢，在周3、周4这2天，就是受到这台风的影响性，所以呢，连北台湾都容易出现一些局部阵雨。那周3比较明显的呢，是在东半部还有恒春半岛。那至于周4，则是全台都是要慎防的是强风豪雨。所以呢，我们最后也帮大家来统整一下这一次台风它的最新动态。其实，在今天晚上的时间，气象局不排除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 明天白天的时间呢，非常有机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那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的范围呢，包含像是在东半部，另外还有恒春半岛都是要特别注意。因为虽然说它现在的路径稍微再往西边修一点点，
但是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是达到了250公里。从这张图片可以很明显看得出来，周3、周4呢，暴风圈几乎是笼罩了全台，所以呢，还是提醒大家，在周3、周4这2天，还是不能掉以轻心，尤其沿海地区要慎防长浪到周末的时间。以上是为您掌握到台风的最新动态，我们再把时间还给杰明。